先从眼睛开始画，眼睛用了黑色、蓝色，光光的部分用了浅灰蓝。再来，深色的毛发部分用了深咖啡，然后黑色做了局部的加强。浅色的毛发的部分，我用了浅灰色跟浅褐色来表现。那鼻子的部分是用了咖啡色，鼻孔用黑色去加强。毛囊的部分用深灰，还用黑色去做局部的加强。胡须的部分用圆珠笔先刮出刻痕，然后再用深灰色跟咖啡色做加强。背景部分用深绿色去叠加橄榄绿，亮部的部分用了浅绿跟黄绿色、草绿色去做叠加。我是由深色再慢慢叠加浅色、亮色的部分。那这次特别用了油性色铅笔专用的混色粉，让它可以抹出像水彩晕染的感觉。